大家，今天是礼拜六的早上，我们要去哪里？去 hiking， 去 Hampstead 一个北边的大公园。伦敦太热了，天气太好了。OK， 出发。我的花儿呢？目标走到哪？应该是走加工厂前，就这个 corner 就好了。Go go go， 看看我今天可以走多久。然后他们下飞机就带他们来这里散步。这是一个户外游泳池耶，这有人在这里游泳，好酷哦！这个不要看地图的。你确定？遇到岔路就两条走步，那如果三条路怎么办？然后我知道现在往那边是回家。那我就要往那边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等一下，赢的输的。赢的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走。我离家又越来越远。저기요대좋아嗯，哎，这个树的形状很像一个鹅，哎，还是什么鸭之类的。爱心狗。哦，它可以去对哪一个建筑物是哪一个建筑物？就是伦敦的天际线。布丁的房子都超漂亮，可是超贵。看一下美景，我们已经 hiking 完回来，所以我们今天走了多少？四公里。三公里加一公里的，不错。我现在来做泰式奶茶。自从我们在曼谷机场喝到泰式奶茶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就有点泰式奶茶中毒。刚刚已经就是泡了红茶了，看不太出来。大家那个红茶泡起来好橘啊，淡奶要20克，炼乳要15克。变成一个很泰奶的橘了，你不要浪费。嗯，因为今天水比较少，所以今天更浓。你喝看，我们要出门了。我走，我们去跑完山回来，我就饱受过敏而哭。我们要出去吃饭，要庆祝有人找到新工作。我们今天要去吃的餐厅是一间西班牙菜。然后他好像今年得到米其林吧，非常难定位。但我前几天就是乱刷的时候，就看到今天6点有个位置，所以就是又守到许南了。你看他失误啊，我怀疑他真的跑焦了。他可以便宜卖我那一块。樱桃鸭。Something on top of the head and all around the collarbones. So here's part of the belly. So it's a bit fatter, so very smooth. Thank you. Wow. I didn't know there was a cooking method. There is a professional cooking method.这个不爱做多了，做个封面照，没有人这样吃。早餐，早餐吃那么好，牛仔骨泡菜鱼。我决定取一个韩国。不行啊，妈会看的、啊。
今天天气一样非常的好，但是我大过敏，我眼睛好肿哦。昨天我朋友跟我说，有一个小偏方，就是可以买凡士林，然后把凡士林涂在鼻子的内膜里面，这样好像会减少花粉的吸入。你看，就是已经不舒服到我觉得什么偏方我都要试了。哎，听说好像喝羊奶也有效，哎，还是我今天去买羊奶来喝喝看。我等一下要出门跟我之前的一个同事，一个英国人吃早午餐，所以我想说帮他准备一个小小的台湾零食后加的凤梨酥，跟这个好像是日出凤梨酥吧。我想说再给他一个薏米，就是一个巧克力碎片。今天好热哦，大家不知道可不可以想象，就是30度的日子，然后没有冷气，所以呢，我就想说来做一些比较消暑一点的东西。然后我这礼拜刚好买了百香果的原汁原液，所以想说呢，那我干脆来做一个凉拌百香果鸡丝之类的东西。我刚刚呢已经把就是需要的东西都先切一切了，就是有蒜头，然后一点点小辣椒跟海量的香菜。鸡丝的部分呢，我刚刚也就是都已经把它鸡肉烫熟，然后把它弄成一丝一丝的。这边应该加个，好的，先加个30-40。我觉得这个怕香菜的人一定会疯掉。好吃哦！我怀疑我们这社区有一个热带型低气压。哎，我下冰雹哎！下冰块耶，我操。 Hello 大家，今天是礼拜一的早上，不，今天是礼拜一的下午，就是要来做蛋糕，送一个烘焙小白，希望今天会成功。 OK， 第一个步骤是塞入10克的抹茶粉。把热好的油倒进去，抹茶粉很难搅。OK， 接下来先来打蛋。牛奶要多少？60克。OK。怎么办？好像失败嘞。对啊，做蛋糕不行，没有，我还没加蛋白。OK。看起来应该还不错吧。应该是先铺淡奶油，然后再把蜜红豆铺在上面。不要裂掉，拜托你不要裂掉。完成了吗？放久了它会融，它会不怕，会吧？可是洗手放在那边都会。我现在要来做一个，
我觉得这个饮料我一定有在哪里看过，不然我不会有这个 idea。 做了一杯浓缩，然后我气泡水，所以我现在来做一杯气泡美式，不然会不会很奇怪。其实我本来想要尝试做做看西西里的，就是那个柠檬加美式咖啡，可是因为我把柠檬拿去泡蜂蜜水了，我觉得这样可能会有点太奇怪哦。他想试试看，好，那我来试试看。I don't know。哦，太多了。为什么会长这样？很难喝哦。有可能是因为我喝不懂柠檬入咖啡，失败。买了这什么废物？那你可以打牌耶，我要为了木节来而准备啊。你以为 你有很多朋友哦？冰淇淋，啊，它碎掉了。好，你猜有什么想法吗？没有想法哎。下班了，噔！我们现在要出门，我要去市区拿一个我订的衣服啊。我今天要背我的新包包。不用带包包。这是我前天在我们公司的 sample sale 买到的一个小好物，你说怎么样？赞。好吧。我现在在泰晤士河附近，然后我们现在去找我朋友。Met you then, thought you were nothing. You were just sitting on the couch with that red jacket. We didn't share. 应该可以踩吧？可以啊。Yeah. 看起来还好，但是这个旋转木马也太快了吧！大家很惊讶，我已经三十一岁了。好，交通披萨。Feelings growing. I didn't think I'd be attracted to your type, boy. The summer when we kiss, beginning of our sheep. Real life. Baby, you got me going all around you. I can't resist myself, cause I just need you here. 现在晚上9:30，天才刚要黑。推荐大家夏天如果来伦敦玩的话，一定要就是安排一个在就是来 South Bank 走走的行程，很推荐，很 chill。附近，然后这沿途有非常多的酒吧，然后有一些吃的什么的。9:00多了，那我入境。几岁老阿姨来说，现在已经太晚了。这是大笨州，那是 Westminster Abbey， 然后是 Westminster Abbey， 然后这是 London Eye。今天的 OOTD， 男的 OOTD。Uniqlo。嗨，大家。一对。嗨，平均。嗨。看你们一对。我们今天要跟朋友去一个薰衣草花园，是吗？然后我们刚刚发生一件很可怕的事情，就我们又坐上那个会 split 的火车，但我们这是上车前就 figure out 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应该是在对着车厢。大家来伦敦如果要挑战离开伦敦市区玩，一定要做足功课。这里还是发送。哎，你发一下这个音。Almost done. Yeah, there you go. Have a nice day. Do you want me to end the day?
哦。那它是可以导照片进去的吗？可以，所以你可以就是用手机拍。哦，好先进哦。要去电话亭吗？要去电话亭吗？可以先拍。那我们要去电话亭。然后选好，选喜欢，你再印出来。那它可以留着，然后带了一个寂寞哎、欸，我回家，这很贵吗？我回家再印给你们，很酷哎，可以借我拍一下。E-body 是恐龙，他是说蜜蜂跟恐龙是同一个时代的东西，所以恐龙是 B 的 body。不是，你不会那个手势？什么意思？就这样。不是，好，那你挑，那你挑，拍好了，拍好了，拍好了。好。拍全景，拍都是你害我这么累的，是不是？其实我觉得我拍得很不错啊。好像看不太到哎、欸嗯，我在截图放在大姐旁边。还有一个 beekeeper 的名字哎、欸、，keeper 好像叫做 Bolton， 这个是母，嗯 ，dr， 像 Bolton 还是？啊呢，大部分是 Bolton 养的、欸。好了嘞。我们在英国的 pub 吃台湾的海苔，嗯，这好适合当下酒菜，超级的、啊。不知道就脆脆，我只是想说良好海苔应该，我把良好海苔发扬到英国哎、欸，好冰啊、喔！你为什么？来喝大概，我喝不到半杯，来三分之一。我喝不到三分之一，好不好？那五分之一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四分之一倒。最近呢，蜂蜜柠檬水上瘾。这个柠檬我都会把籽弄掉、欸，哎，我觉得好像籽会让它苦，我也不知道啦，我乱说的。蜂蜜的部分，这是我们上礼拜买的新的一罐，然后你看我们一个礼拜，我已经喝了三分之一了。因为这礼拜很热，我之后很常做一些，比如什么蜂蜜柠檬气泡啊，或者葡萄柚气泡、啊，所以蜂蜜就用得很凶。夏天喝蜂蜜柠檬真的很消暑，可是我在想，我在台湾还会这样自己做吗？可能还是会去买手摇饮吧。当然会了。哎，继续我们的 Harry Potter。这节 vlog 应该就录到今天，我们现在就是要继续看我们的 Harry Potter， 希望今天应该可以把第七集的上半部看完，然后这样我们就只剩下第七集的最后一半，我们就完成今年的 Harry Potter 马拉松了。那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蹦蹦蹦。